就是会变成举弱男呢？台湾的研究发现说，就是会打呼的人啊，其中有50%是有呼吸中止症的。那其中50%呼吸中止症患者里面，又有1/4是有勃起功能障碍的哦。这么高的比例。那如果说就是他除了就是打呼之外，他有没有其他的症状？可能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呢？睡眠呼吸中止症症状除了打呼之外啊，就是可能白天精神不好，就是怎么睡都睡不饱，睡眠品质不是很好，例如说会多梦啦，再来就是夜尿很多次吼，就是超过2次以上，那半夜就是一直频繁的醒来哦，或者是呼吸困难等等这些症状，都可能会是我们呼吸中止症的症状。